其实皇额娘所做的一切，也是为了皇上。皇额娘对臣妾说，皇上废除臣妾的妃位，可以不用提3阿哥的毒尸本一案，就以臣妾自觉尚不配为妃，自己提出为由。这个理由你不觉得太牵强了吗？啊，你觉得朕会接受这个理由吗？这理由简直太可笑了。你是皇妃，你聪明贤惠孝顺，后宫的妃子有任何人比得上你吗？你为何不能为妃呢？如果皇上觉得这个理由不充分，不足以让人信服，那就换个让人信服的理由。什么理由？皇上可以下旨说，德妃不适宜后宫生活，有精神错乱之虞。太荒唐了！小婉，你觉得朕会同意吗？朕知道，是皇额娘，她给你想的这个理由吧？不，皇上，这个理由是小婉自己想出来的，这是最好的理由，也是最真实的理由。够了，朕不想听，不要再说了。但愿皇帝能听德妃的话，不要那么执意忘形。但愿董小婉能狠下心来，激怒皇帝。宝玉来了。皇上若不下旨废妃，便不能顺利接掌两皇旗旗印，这种局面是万万不能出现的呀！朕也不想出现这样的局面，但朕绝对不会用你去交换两皇旗旗印的。小婉，你别害怕，朕一会儿就去慈宁宫跟皇额娘好好的理论理论。皇上千万别找皇额娘理论了，皇上要明白，皇额娘所做的一切也都是为了皇上好啊！朕一点都不觉得好，朕就是要跟皇额娘理论理论。皇上你怎么如此固执啊？皇上就不能先下旨废了小婉的妃位，等顺利接掌两皇旗旗印再说吗？3阿哥毒尸本一案，总有水落石出的那一天。皇上到时候再名正言顺地恢复小婉的妃位，这样有什么不好啊？好，那朕就实话告诉你，朕咽不下这口气。朕不能保护心爱的女人，还要眼睁睁地看着她为了朕蒙冤受辱，这还妄称什么大清之君、天下之地？小婉，你好好休息，朕现在就去找皇额娘。皇上怎么如此固执自私啊？皇上只顾自己的感受，全然不顾小婉的死活。小婉现在明白，皇上对小婉的爱，压根儿就是假的。你说朕对你的爱是假的，你说朕自私，朕对你的爱是假的吗？董小婉，你伤了朕的心，必须向朕道歉，马上！道歉？小婉为什么要向皇上道歉？不是皇上假扮皇公子，把小婉骗进皇宫吗？小婉进了皇宫，怎么样？小婉每日泡在这苦海里，每日尝尽了苦，受尽了气。皇上毁了我董小婉，还要董小婉向皇上道歉吗？皇上是至尊无上的皇帝，当然只顾自己的感受。可惜小婉太过天真，小婉居然相信一个皇帝对一个歌女的爱。你是说朕限制了你的自由？
你不想跟朕在一起了？好，你回江南吧。好啊，皇上终于说出心里话了。看来皇上早就厌倦小婉了，早就想赶小婉出宫了，是吗？这是皇上的龙尊在作怪，皇上不敢下旨废妃。朕不敢下旨废妃，朕没有什么不敢的。曾相信前世今生不了情，爱已似酒浓，恨别惊醒，前缘天意注定，没人如此歌，那公子多情，小婉就请皇上放我走吧。一生只为这一天，问谁人真爱能永远？用我心换你的心，只求相偎相依。一生愿为这一眼，问谁人能知别样甜？我善与夜缠绵，只愿相伴一生。刘公子，德妃怎么样了？万岁爷，依奴才的多年经验来看，德妃娘娘是急火攻心，晕了过去。我看睡上2个时辰，就无大碍了。扣扣、婉儿，你们赶紧扶你们的主子进去休息，然后把金太医速速叫来。是。来，小心。慢点。哎，小心！皇上，董主子竟然晕过去了！您跟董主子吵架，吵得也太厉害了吧？不仅吵了一架，朕还打了他一耳光。皇上，您竟然打娘娘了！朕现在明白了，他这么做，就是想故意来刺激朕，让朕废掉他，好接掌两黄旗旗印。朕好蠢啊！小婉这样的苦心帮朕，朕竟然还打他！皇上，您不能打自己呀！皇上，您不能这样！英哥，刘光彩，德妃醒了之后定想出宫，你们俩派人守着德妃。如果德妃跑了，朕要你们2个的人头。这皇上放心，奴才一定多派侍卫守卫钟粹宫。朕要去慈宁宫见皇额娘。万岁爷！皇上，万岁爷！皇上！万岁爷！皇上！万岁爷！皇上！
岁爷，万岁爷，快！皇上，小婉，朕不是真的和你生气。退烧了没有？金太医说，万岁爷的病来得猛，得再服一次药才能退。只要退烧就好了。太后娘娘放心，金太医说，万岁爷的龙体康健，不会有碍。姑姑，几日不见皇上，皇上真是消瘦了很多啊。太后娘娘，要不要奴才换万岁爷啊？不要。刘光彩、苏娜，你们先出去吧。哀家等皇帝醒来。这是。你为什么那么狠心？小婉她好可怜，她那么善良，她如此的孝顺皇娘，皇娘为什么要任凭她是下毒之人？儿子也好可怜，儿子还亲手打了他，儿子是混蛋。儿子是混蛋！真对不起你，真没有保护好你，真对不起你。皇娘，傅林，你有病在身，不需要跟额娘请安，你躺下说吧。谢皇娘。皇娘，你怎么哭了？刚才额娘看到你熟睡的样子，就想起你小时候的情形，再加上看见你满脸的病容，额娘的心里好疼啊。儿子刚才急着去慈宁宫找你，儿子也不知道，走着走着，突然就晕倒了。皇帝放心，金太医已经来瞧过了，给皇帝服过药，皇帝就是寒热交加，心中郁结。德妃怎么样了？金太医有去看过德妃吗？金太医先去看的德妃，德妃只是身体虚弱，已经服了药，并无大碍。皇娘，刚才儿子想去慈宁宫找你，就是想同你商量商量德妃的事。皇帝，如今只有1天的时间可以改变眼前的困境，我们必须要好好谈谈。刘公公，你说这事情弄成这样，我都快疯了。哎，苏娜姑娘，马上就要交旗印了，想想那天的情景，那才叫人紧张呐。皇帝不是很听德妃的话吗？
为何皇帝不听德妃的请求呢？皇额娘，儿子在回答您的话之前，想问您一句话：您审了小婉6日，您告诉儿子，您真的相信小婉她是下毒之人吗？皇帝，就算此事存疑，但借这件事废黜德妃，就可以解决齐印的险局，不是一步好棋吗？皇额娘，儿子看得清这步棋，但儿子不能照您的意愿去走这步棋，因为儿子一旦这么走了，是齐印到手了，可儿子最珍贵的东西没了，碎了，破了。儿子知道董小婉深爱着儿子，他愿意为儿子牺牲一切，可儿子呢，却还是打了他。儿子还是人吗？皇额娘，儿子绝对不会因为两黄旗起义而把小婉当做一个牺牲品，永远不会。难道皇帝就不想亲率两黄旗？儿子想，但儿子更想要小婉。额娘终于看明白了一点，皇帝对董小婉的情已经超过了当年多尔衮对额娘的情，而董小婉对皇帝的情也同样既真且深。皇额娘，您能够说出这样的话，儿子非常感谢您。如果皇额娘您不愿意再管两黄旗起因的事情，那就让儿子去处理吧。儿子会对付那帮议政大臣们，即便他们不按时交起因，天也塌不了。天兴许塌不了，但会朝廷大乱，百官惶恐，天下不宁。额娘不想谈了，皇帝好好休息吧，不需要送额娘。儿子将天大的难题扔给了皇额娘，儿子跪谢皇额娘。什么？皇上吐血了？那皇上现在的病情严重吗？还算好，只是痰中带血，并无大碍。敖大人，如今的局面真让哀家忧心如焚。皇帝不同意废妃，议政会议就断然不会交出旗印，那么皇帝和议政会议的冲突将会越来越激烈可怕，那将使朝廷震动，天下不宁。是啊，太后娘娘，这您说该如何是好啊？太后娘娘圣明，太后娘娘召臣来，是不是已有破解的法子了？哀家也没有任何法子，除非议政大臣里面有人同意交出旗印，那么议政会议就不能形成一致决议，议政会议才有可能交出旗印。太后娘娘的意思是，想让臣来做这个人，臣不敢，也不能啊。皇上坚决不废黜德妃，如果议政会议再把旗印交给他，那皇上就会在亲汉的路上越走越远，越走越顺呐。不错，
所以哀家也没想，也都没敢让你表态赞同交齐宴。如何解决这道天大的难题？敖大人，你有什么法子？鳌拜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太后娘娘，臣对皇上、对娘娘无限忠诚，但臣又是议政大臣，朝廷命官，在皇上不废黜德妃的情形之下，议政会议坚决不交出两黄旗旗印，是完全正确的。这对朝廷、对天下，皆是有益之举啊！因此，臣不能在这件事上和他们背道而驰。娘娘，臣鳌拜，忠孝不能两全。因此，臣愿辞官退养，永不问朝廷之事，还求太后娘娘恩准。敖大人，哀家真的没看错你，你真是一个难得的忠臣良将。如今哀家就回你的话，什么辞官退养，你想都别想，以后也都不准再提。太后娘娘，臣难呐。敖大人，哀家知道你难。哀家要让你办的事，不会让你太为难。起来吧。谢太后娘娘。哀家要告诉你一件事，你听了之后，可能会有新的想法。什么？皇上竟然吐了血痰！皇上没事了，现在已经去了御书房处理奏章了。皇上怕娘娘担心，特意让奴才过来看看娘娘。皇上为了小婉急火攻心，皇上顶着这么大的压力都不废我。英格尔，我没法再逼皇上了，我没法再逼皇上废妃。娘娘能这样想，那就太好了。皇上现在的压力太大了，娘娘千万别再给皇上增添压力了。姐姐这么做也是出于无奈，是为了让皇上顺利得到旗印啊。这个皇上已经明白了，娘娘是故意自毁形象，逼她废妃。皇上为了伤害娘娘而感到非常痛心。皇上说，等过了明天，就来向娘娘道歉赔罪。皇上道什么歉赔什么罪啊？要说这该道歉赔罪的，也应该是小婉。英格尔，你说明日的议政会议会是什么样的情形？我想着都揪心呢。这个娘娘就别多想了，多想也无益。皇上说了，议政会议不交就不交吧，总有一天，他会让那帮所谓的忠臣重臣后悔的。太后娘娘的意思是，刺杀洪承畴的不是天地会的人，而是朝中的重臣。哀家详细询问了当时的种种细节，反复思考过这件事，可以肯定，行刺事件不是天地会人所为。但是何人所为，哀家可以判断，是朝中某位议政大臣所为。鳌拜，这件事，哀家从来没有告诉任何人，包括皇帝。你该明白哀家告诉你这件事的分量了吧？哦，感谢太后娘娘的信任。议政大臣
幕后黑手原来是议政大臣。那太后娘娘，您认为是哪位议政大臣想刺杀洪承畴大人呢？行刺洪承畴的悬案，哀家想交给你暗中密查。这个人敢犯险行刺议政大臣，恐怕有朝一日也会对皇帝和哀家下手。这件事你要极其小心，不可以走漏一点风声。臣恭领太后娘娘懿旨，严查此案。这件事只有你和哀家知道，没查出结果之前，不可以让任何人知道，明白吗？臣明白，臣做梦也不会说出这件事。起来吧。谢太后娘娘。你还需牢牢记住，没查到确凿证据之前，这一切只是臆测猜想，所以你的暗查必须极其隐蔽和巧妙。臣明白。你要记住，不可以让被查的人有丝毫觉察。如果这些重臣发现自己在被暗查，你将有大麻烦。若你真的被发现了，你也不能说领有哀家的意志，只能说是你自己所为，明白吗？臣明白。太后娘娘，臣再问一句，在暗查的对象之中，是否也包括首席议政大臣呢？所有议政大臣，无一例外。臣明白。扣扣，英格尔，我要查找出钟粹宫里那个陷害我的人。立义父，协助娘娘尽快解破此谜案。太后娘娘要臣提的方案是：先将旗印交给太后娘娘，何时交给皇上，由太后娘娘定夺。不错，目前的局势，哀家只能想到这个法子了。当然，这得要议政会议信任哀家。太后娘娘的法子甚好，明天臣提出来，应该不会遭到强烈的反对，而且定会有人响应。说到响应，哀家有个想法，孤掌难鸣。为了让明天的事情进行得更加顺利，敖大人是否可以先与某位交心的议政大臣通通气？哦，太后娘娘，臣和英亲王苏克萨哈关系甚好，是可以交心的。是吗？哀家从没觉得你和英亲王交情甚好。朝廷有规定，大臣之间不宜走动太多，所以臣和英亲王的来往也不算多。好，遵守朝制是好事。明日慈宁宫的议事，你可以在最后提出这个议案，先让其他议政大臣畅所欲言。咱们也冷眼看看议政大臣们在交旗印上的态度。哀家的意思你明白吗？哦，臣明白。太后娘娘，臣还想求太后娘娘一道懿旨。你说。说服英亲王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在英亲王绝对保密的情况下，臣是否可以透露一点点太后娘娘的心意？行，你看着办吧。臣遵旨。婉儿，扣扣，从现在起，你们要留心，帮我观察钟粹宫每一个下人。太后娘娘。今日本该是议政会议交旗印的日子，可德妃魏妃还住在钟粹宫，哀家真是忧心如焚，如何是好呢？太后娘娘的焦急心情和臣等是一样的。不过，太后娘娘，当时和我们议政会议是谈好的，若皇上不废妃，那议政会议就可暂时不交旗印，议政会议可以等，
等皇上醒悟之后，愿意废掉那个汉女了，那议政会议立即将其印奉交皇上。不错，太后娘娘，事情发展到今天这个地步，臣等都是忧心如焚呐。不过，只要其印还在议政会议的手里，皇上就会有所顾忌，就不会在亲汉的路上越走越远呐。好啊，敖大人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太后娘娘，臣有一事不明，德妃已经犯下谋害三阿哥的滔天大罪，为何没能将他一律惩治呢？以德妃之罪，早就不是废妃的事儿了，怎么如今倒像是什么事儿都没有，又回到钟粹宫去了？是啊，太后娘娘，这个臣也颇有疑惑啊。这个呢，哀家可以向各位解释一下。毒害三阿哥一案是宫中天大的案子，三阿哥是皇帝还有哀家最看重的阿哥。哀家不讳言地说，三阿哥随时可以立为太子，是大清未来的储君。毒害三阿哥，就等同弑君。因此这件事一发生，哀家就下旨抓了有重大嫌疑的德妃，且不顾皇帝的感受，关在慈宁宫整整审了6日。哀家甚至让敖大人、刘光才和苏娜3个人轮流审问，让德妃精神崩溃。可审了6日下来，这3位主审的人一致认为，作案之人不是德妃，不是德妃做的案，这可就蹊跷了。刘光才，敖大人，哀家没说错吧？太后娘娘，奴才审查公案可谓经验丰富，可德妃之案，依奴才看，确无证据。奴才得出的结论是，此案应与德妃娘娘无关。太后娘娘，臣审案后和刘公公的结论一致，德妃送给三阿哥的手抄唐诗本，在上面下毒的，一定不是德妃本人。其实哀家同各位大人一样，想定德妃的罪，那么废妃之事就自然解决了。因此前日哀家不甘心，还亲自审了德妃。太后娘娘圣明，法眼如天呐！有太后亲审，可以肯定，这德妃非露出马脚不可。如果德妃真的有马脚的话，哀家相信她绝对逃不过去。可是很遗憾，哀家审问的结果与敖大人他们的结论是一致的。太后娘娘，难道要放过董小宛不成？简亲王是想铸冤案，铸成德妃的冤案，那真正的凶手岂不就是放过去了？再说，无确凿的真凭实据，皇帝会认下德妃的罪吗？不仅皇帝，哀家和尊重朝廷律法的各位重臣，恐怕也不想自泼污墨吧。简亲王一向按律行事，怎能说出如此荒唐之言？简亲王所言确实荒唐，我大清是以公正律法治天下，岂可为了某个目的刻意的制造一桩冤案呢？基督，一时失言，还不快点向太后娘娘认错？太后息怒，臣一时失言，臣只是想德妃应尽快废掉，议政会议尽快交印，臣一时口不择言，请太后娘娘恕罪。你也是出于忠心，心急才说错话。起来吧。谢太后娘娘。其实也说不上怀疑吧，但我觉得那日下午凡是进过我书房的人，都应该仔细的逐一排查才是。郑王爷，你是首席议政，这种局面你有什么建议？可以说来听听吗？太后娘娘，今日这种局面确实很难办。皇上不顾太后娘娘和议政会议的强烈意愿，
坚决不肯废掉董小宛这个汉妃，甚至还进一步独宠这个汉妃。臣等对这件事情议过好几次了，最坏的局面，臣等以为，郑王爷，在座的都是一家人，你不需要斟酌词句，把你们的想法都直说出来吧。太后娘娘圣明，倘若皇上执意宠爱一个汉妃不离不弃，倘若皇上在亲汉的路上越走越远，回不了头，为了大清的江山社稷，议政会议将行使祖宗家法，废黜皇上，另立新君。皇上，今日是个非比寻常的日子，在慈宁宫里，不知会是何种结果呀？是，皇娘正在与那些议政大臣博弈。朕倒要看看那帮忠臣重臣，到底要把朕的棋艺捏到何时？是不是能将它捏软、捏化？各位大人，废帝之举事关国体，如动辄言废，只怕会将我大清推入万劫不复之地。若议政会议坚持废帝，哀家也无话可说。但是废帝之时，请将哀家这个皇太后一起废了。太后娘娘，切勿生气，臣等对太后娘娘十分的敬重，议政会议绝对没有一丝一毫对太后娘娘不敬的想法呀。太后娘娘，您怎么可以说这样的气话呢？咱们议政会议对太后娘娘向来都是忠心耿耿，绝无二心呐。是啊，太后娘娘。太后娘娘，郑王爷刚才谈到废帝话题，甚为不妥，还没到这个地步。太后娘娘，大清江山在任何时刻，只要有太后娘娘坐镇，就没有过不去的坎儿，一定可以找到破局的法子。这作案之人，冲突加剧，更不能让家丑外扬，给反清势力以机会。本王有个提议，不知各位大人能否赞同？哼，敖大人是一员虎将、猛将，怎么突然变成智多星了？敖大人有何灵丹妙药？说出来给大家听听。本官提议，先将棋印交给太后娘娘。太后娘娘何时将棋印交给皇上，就由太后娘娘来定夺。议政会议和棋印从此再无干系。敖大人这个提议或许有些道理，似乎倒也不失为一个解决的办法。最起码，皇帝和议政会议的冲突有了可以转圜的余地。太后娘娘，臣等对太后的忠诚信任，苍天可见。但兹事体大，倘若采取敖大人的提议，等于是改变了祖制，放弃了议政会议的权利。而鳌拜将这么大一个难题压在太后娘娘的身上，也是大为不妥的。臣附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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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迎亲王，就差你一人没说了。本王真是为难啊！照说
本王应该与议政会议的多数人保持一致。但是本王觉得，敖大人的提议，恐怕是暂缓眼前危机的唯一办法。所以本王决定复敖大人之意。太后娘娘，我们议政会议8位大臣有6位反对鳌拜的提议，已占绝大多数。臣恳请太后娘娘识破鳌拜包藏祸心之意。鳌拜是否包藏祸心，恐怕不需要简亲王指点哀家吧。洪师傅，朕现在很担心慈宁宫那边的情形。议政会议那帮大臣一定把皇额娘逼得很紧，朕想过去帮帮她。朕从小就最痛恨朝中有些敢对皇额娘不敬、欺负皇额娘的人。皇上因为孝顺之心，所以焦躁不安。老臣认为，现如今满朝文武无人敢挑战太后娘娘的权威。议政会议也必须尊重太后。那些议政大臣想斗过太后娘娘，老臣看胜算不大呀。简亲王，各位大人，本官和你们的立场有异，本官坚持自己的观点，本官绝不是一时冲动才提出此意，故此绝不撤回奏请。对不住各位大人了。敖大人此举，是否意味着同议政会议和各位王公重臣决裂呢？本官不想和各位王公重臣决裂，相反，本官期望大家应该像英亲王一样，认识到本官奏议的意义，平息现在迫在眉睫的朝廷危机啊！敖大人，你还期望我们大家都赞同你这不妥之意吗？这怎么可能？我们6位议政大臣的立场十分坚决，是不可能改变的。太后娘娘，臣看这个事儿也没必要在意了。议政会议已经有2票同意交出旗印，若其他议政大臣拒不交出旗印，皇上和太后娘娘可以强行下旨，令议政会议交出旗印。鳌拜，你想引起8旗内乱吗？大清的江山可是8旗王公和皇室共同打下来的，逼急了，8旗王公可以联合起来对付不测。简亲王，你这话充满了杀气啊！本官也表个态，如果谁敢动兵犯上，正红旗旗主兼9门提督鳌拜，将誓死保卫皇上和太后娘娘，必诛之。好了，话说到这个份上，本王也表个态。镶白旗旗主苏克萨哈愿与敖大人一起誓死护主。哎呀，这都说到哪里去了？大家都是为了大清江山的安定，议的无非就是交旗印的日子嘛，怎么就说到动兵上面去了啊？本官还要表个态。如果议政会议6位大臣拒绝交出旗印，日后不管皇上做出什么出格的事儿，本官也要站在皇上一边。本王既然已负敖大人之意，就不能让敖大人一个人承担。英亲王苏克萨哈愿与敖大人一起共进退。敖大人和英亲王的忠诚勇敢，令哀家十分感动。哀家并没有想到2位大人将这件事情看得如此深透，态度如此坚决。2位既然不做任何退让，那现在哀家就请6位议政大臣做个选择：是坚持不交旗印呢，还是赞同2位大人的意思，先将旗印交与哀家保管？臣济尔哈朗愿将旗印交与太后娘娘。
臣等愿将其印交与太后娘娘。启禀万岁爷，起来吧。谢万岁爷。赶紧告诉朕，慈宁宫那边什么情形？皇额娘和议政会议谈出了什么结果？慈宁宫的情形不错，议政会议决定先将旗印交给太后娘娘。太后娘娘愿意什么时候交给万岁爷就什么时候交给万岁爷，废妃之事也暂且不提。太好了，洪师傅，这可是大好的消息啊！现在旗印在皇娘手里，这与在朕的手里已经毫无区别。皇上，区别还是有的。不过大的冲突已经平息，迫在眉睫的危险已经解除了。皇上应该赶快去慈宁宫谢恩呐。走。儿子没有想到，皇娘竟然得到了如此结果，竟让议政会议乖乖交出了旗印。儿子多谢皇额娘。议政会议并没有将旗印交给皇帝。皇帝谢额娘什么？现在旗印在皇额娘的手里，那不就等于在儿子的手里吗？皇帝可别这么想，议政会议做出这么大的让步是非常不易的，也是有条件的。议政会议并非不提废妃的事了，只是这件事滞后，托额娘代管旗印。皇娘，现在儿子正在加紧追查毒害3阿哥一案，儿子会尽快查清，还德妃清白。毒本之案自然要尽快查明，但议政会议请求皇帝废除德妃，同3阿哥之案并无关系。皇帝，你不要指望在查破此案之后，额娘就会将旗印交出来。儿子不急，只要旗印不在议政会议的手里，儿子心里就踏实了。奴才给德妃娘娘请安。柳公公免礼，起来吧。谢娘娘。刚才刘公公派人来传话，说议政会议已经将旗印交给太后娘娘了。什么？真的？刘公公说，皇上请娘娘放心、宽心，皇上晚上会来看望娘娘。扣扣，英格尔，听到了吗？这议政会议交旗印了，真是太好了，好消息啊！这可真是太好了，娘娘。皇上和议政会议一场没结再破的冲突就这么化解了。哇！英统领大人，这有外人在的时候，还是不要用成语了吧？这，本统领是高兴，本统领一高兴啊，就爱用成语。奴才没有打搅娘娘同英统领谈事吧？柳公公，你是钟粹宫的主管公公，我们也不打算瞒你。娘娘打算亲审此案，找出下毒之人。娘娘要亲审此案，这太好了！娘娘最熟知钟粹宫下人们的状况，一定可以找到可疑之人。有什么需要奴才去做的，娘娘尽管吩咐。柳公公，你先下去吧，有什么事情我们会传公公的。这。议政会议交旗印了，这旗印交到皇额娘的手里，小婉真心为皇上高兴。是，这的确是个好消息。不过旗印在皇额娘手里，皇娘并没有告诉朕何时才能将旗印交给朕。小婉倒觉得，只要皇上能够顺着皇额娘，没有什么太让皇额娘不满意的举动，这不出2、3个月，皇额娘一定会把旗印交还给皇上的。好，朕就信你的，朕就耐心的等上2、3个月。小婉，今日天色已晚，朕便歇在你这里了。不行啊，皇上，小婉的罪名还没洗清，要是让皇额娘知道皇上歇驾在钟粹宫，
皇额娘一定会极为不满的。小婉，朕告诉你，其实皇额娘到后来自己都不相信是你下的毒。还有，齐印之事你也看到了，关键时刻皇额娘还是会帮朕的，因此朕歇驾中粹宫，皇额娘不会生气的。可是皇上……别说了，那日啊，你与朕大吵大闹，非逼着朕废掉你的妃位。朕在情绪已经失控的情况下，骂了你，甚至还动手打了你。朕后来想想，真是后悔。朕今天就向你赔礼道歉。不，皇上千万不要这样说。那天的事，小婉是故意用话来激怒皇上。倘若小婉说这么重的话，皇上都没有动气，那才说明皇上对小婉没有情呢。要说道歉，应该是小婉向皇上道歉才对。行，那我们都免了。皇畅公子，感谢小婉姑娘的宽宏大量。小婉姑娘有所不知，看你突然晕倒的时候，皇畅皇公子心里面万分的伤心，万分的痛苦。因此，今夜皇公子必须要住在这里，好弥补之前对小婉姑娘的粗暴。江潮水连海平，海上明月共潮生。炎炎随波千万里，何处春江无月明？江流婉转绕芳甸，月照华丽皆似霰。空里流霜不觉飞，江天一色无纤尘，皎皎空中古月轮。那好吧，小婉看在万岁爷无比真诚的份上，那小婉就恩准万岁爷歇在这中粹宫了。好，其实小婉心里也想皇上歇在这儿。江月年年知相思，不知江月待何人。今天是董小婉第7次服用解药，极有可能她已经怀上了顺治帝的龙种。这那奇现在做的衣服是越来越好看了啊！那是因为主子啊天生丽质，穿什么都好看，无人能比。姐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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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妹妹，今天怎么来的这么早啊？有件急事。珠儿，你先出去一下。是。
妹妹，坐下说话。贤妃妹妹，什么事让你急成这样？不会是那董小宛自杀了吧？姐姐，出怪事了。这是今天灵儿让进士房的小五子给我们递出来的字条。姐姐，你看。无机会，不知谁所为。这灵儿的意思是，董小宛那诗本不是她下的毒。对，许是那日下午人多，灵儿并未找到机会动手，可是那诗本还是进了毒药。姐姐说这事儿该有多古怪，多吓人呢！灵儿为什么这么久才传消息出来？诗本案之后，钟粹宫察管极严，灵儿并无机会传出消息。那灵儿有没有给小五子留什么话呀？没有。今天上午，小五子随进士房的几个太监去钟粹宫运垃圾，灵儿便将此字条偷给了他。当时可能有旁人在，灵儿一句话都不敢说。那可真是怪吓人的，谁干的呀？除了静妃之外，还能有谁？姐姐，你是怀疑这个毒案是静妃主使的，而且她也安排了人在钟粹宫。在这个后宫，对董小宛恨之入骨的，除了本宫，那就是静妃索尔纳了。可是姐姐，这个索尔纳已是失势之人，她不可能东山再起，也不可能再争后位。他犯得上冒这么大的危险去对付董小宛吗？就算是他仗着有皇额娘对他的庇护，能保住一条命，但姐姐，妹妹冒昧说一句，多纳皇后能坐上后位，可不全是侥幸。你看她现在坐在那后位上，稳稳当当，像模像样，这说明她还是有几分能耐的。她到底有多大的胆，多深的心，我们根本不清楚啊。妹妹提醒的对呀，看来这多纳皇后也不能完全排除。是啊，主要是这后宫的水太深了，我们不得不更加提防。更加提防，妹妹这话说得好啊。你知道这回让本宫最震惊的是什么吗？蝴蝶、诗本，我2次下手，可2次都被人抢先下了手。妹妹快坐。董姐姐，妹妹好多天都没来看你，真是想死你了。姐姐也很想妹妹呀。董姐姐，妹妹不相信姐姐会做出这种事。姐姐的冤情总有一天会洗清的。姐姐现在可以断定，这毒诗本一案，就是钟粹宫的某个下人受了其他嫔妃的指使干的。所以，姐姐现在正在尽力查找这个下毒之人。这段时日，妹妹日夜担心姐姐，生怕姐姐承受不住这么大的重击。如今看到姐姐的状态甚佳，那妹妹也就安心多了。妹妹，你是不知道啊，那段日子姐姐被逼成什么样了。要不是因为皇上，姐姐真想逃出宫去，或者一死了之算了。为让皇上废掉我的德妃之位，姐姐千方百计地想办法，还被迫跟皇上大吵一架。没想到，皇上竟然为了此事，急得吐了血痰。姐姐心里真是难受极了。姐姐，你快别难受了，妹妹看到你这个样子，心里边也不舒服。妹妹，你可千万别这样。
是姐姐不好，咱们不要这样。姐姐曾经想过要逃出宫去，姐姐真的是想要离开皇上吗？姐姐怎么忍心离开皇上呢？姐姐进了皇宫，就是想和皇上同生共死。姐姐有逃出宫去的想法，是为了能让皇上避免与议政会议起冲突。那姐姐可不要再想着出宫的事了。若是姐姐离开皇宫，那皇上可真的是要急疯了。妹妹放心吧，姐姐现在已经没有逃出宫去的想法了。贤妃妹妹，一会儿你随我去看一下索尔纳。姐姐是想去看看静妃的反应。既然灵儿没有成功得手，那咱们就平安无事了。此时此刻，我倒是特别想知道，索尔纳做了这么大件事情以后会是什么样子。姐姐是想玩猫捉老鼠的游戏。在证据确凿之前，索尔纳还不是老鼠。暗查他的侍女太过于麻烦，本宫要直接明访，看他是不是下毒案的主使。待我查实了索尔纳的下毒之罪，必要的时候就把他抛出去。姐姐，索尔纳不是与我们一条线吗？为何现在姐姐还要置他于死地呢？索尔纳怎么可能会与我们一条线一条心呢？董小宛已经是一只死兔子，就算皇上坚决不废妃，她落在皇额娘和咱们的手中，也是生不如死。董小宛完了以后，你说那索尔纳最想报复的人会是谁呢？是我。他和皇额娘的关系非同寻常，这个人还是有分量的。一旦本宫掌握了他的罪证，他就成了本宫的一条狗。我们让他咬谁，他就咬谁。倘若他不乖乖听话，那咱们就把他的罪行禀报给皇额娘。姐姐，妹妹真是对你佩服至极呀！姐姐若坐不上后位，那真是老天爷瞎了眼。哼，走吧，咱们现在就去拜访索尔纳。奴才要是看见有人在诗本上禁毒，定会禀报娘娘。可奴才也没看见啊。那日你也进过娘娘的书房，还记得那日下午你在书房里待了多长时间吗？英大人已经审过奴才了，奴才在这里大约待了半炷香的时间。好了，你先下去吧。皇贵妃娘娘和贤妃光临咸福宫，定是想聊聊董小宛之事吧？是啊，如今这后宫中风起云涌，这董小宛又成了风云的中心。没想到这一回，皇额娘还是没有定德妃的罪，真是太让人扫兴不解了。哼，扫兴不解的岂止这个？听说议政会议已经将两黄旗旗印交给了皇额娘，也就是说，皇上随时可以得到两黄旗旗印，亲掌两黄旗了。姐姐这话可只敢同咱们姐妹说呀。皇上能亲掌两黄旗，那是天大的喜事，怎么能说是扫兴不解呢？本宫就是将你们当姐妹，才敢同你们说这些话。你们自己想想，
这皇上要是亲掌了两黄旗，他还有什么事不敢做的？他即便是要将那个董小宛宠上天，议政大臣也只会敢怒不敢言。那咱们后宫的姐妹，不也只能干瞪眼了吗？姐姐，静妃娘娘这话说的大有道理。听说皇上昨晚又歇驾在钟粹宫了。我倒是无所谓，反正皇上是绝对不会歇驾在咸福宫的。不过你这皇贵妃，心里肯定不是滋味吧？本宫心里可没有什么不是滋味的。皇上要去安抚一下受伤的董小宛，那也是在情理之中啊。至于你们所担心的德妃受宠一事，姐妹们怕是多虑了。如今这两黄旗旗印还在皇额娘手上，皇额娘都还没有下旨说三阿哥之案与德妃没有关系，只是查不出另有他人作案，那德妃便还是疑犯。再说了，即使没有三阿哥毒案，皇额娘也绝对不会放过一个汉女妃子的。灵儿，我到南院不久后，你便来南院了。你也算待在我身边时间较长的人了。你说说，我对你们不算刻薄吧？娘娘待奴婢们是极好的，娘娘是厚道之极，仁善之极。奴婢们说起娘娘，无一不是感恩戴德呢。可是有些人一边感恩戴德，一边却想要置我于死地。静妃姐姐，您对德妃是痛恨万分，我们也一样。不过现在皇上护着德妃，而且这2日皇上的侍卫统领天天往钟粹宫跑，还嚷嚷着要帮他查出下毒之人。宫中盛传说是那德妃想自己查这案子，皇上也已经同意了。静妃姐姐，我敢断定，这董小宛一定会向皇上反咬我们一口，定会说是你我在陷害他，而皇上呢，说不定会听信他的鬼话。所以我与贤妃今日过来，也想提醒你一番，咱们可别让那德妃给诬陷了。皇贵妃娘娘，这是想暗示本宫什么吧？唉，要说给三阿哥下毒，本宫还真没那么大胆儿。说实话，这德妃也不一定有那么大胆子。不过，本宫怎么看，都像是娘娘您的手笔啊。是想着后宫还有谁能有您这么大的胆量呢？还能有谁比您更怕德妃独宠啊？索尔纳，本宫好心提醒你，你别不识好歹。要说能耐嘛，能做出翩翩蝴蝶一案，你的能耐还小吗？蝴蝶要害的不过是一个妃子肚子里的格格，与害三阿哥和皇上宠爱的德妃，岂能相提并论？不过本宫好心提醒你，若说起这嫌疑，恐怕如今在皇上那儿，最大的嫌疑还是皇贵妃你呀。灵儿，柳公公让你去我书房拿什么东西？柳公公要奴婢将书房的一把椅子拿出去擦洗，这个柳公公和婉儿姐都可以为奴婢作证。灵儿，这个我可不能给你作证。不错，我是看见你在院子里擦洗那把椅子，可是我并不知道你在娘娘书房里究竟做了些什么。婉儿姐这话何意？难道奴婢还会撒谎？我并没有说你撒谎，只是我不能替你作证。能替你作证的，我想只有柳公公。还有，娘娘如今不仅仅只查那日下午进过书房的人，
诗本放在书房里整整3日时间，谁进过书房都要查。灵儿，你现在好好回想一下，那3日时间里，你都进过几次书房啊？娘娘，这个奴婢还得好好回想一下。灵儿，你也不必过于紧张害怕，先坐下回话吧。谢娘娘。说不定有人正是利用了皇上的这种想法，动了心思，想嫁祸于我，来一个一箭双雕呢。婉儿、扣扣，你们也在一旁观察着，你们俩觉得谁有嫌疑？娘娘，殷大人，我觉得今日的7人之中，灵儿最为可疑，她好像比其他人更多了一些慌乱。我倒觉得这7个人，公公，明后2日，我想对那日下午没进过我书房的人再进行询问。鳌拜敢在这么大的事情上，冒着跟议政会议决裂的危险，突然转阵，本王非常怀疑，这是太后对鳌拜许了什么大愿。王爷是说，太后想让鳌拜接任首席议政？一定是这样。没有首席议政大位的重诺，鳌拜没有必要冒如此大的风险，他完全可以置身事外。原来议政会议里有洪承畴一票，在与皇上有关的重大事情上，不能形成全票决议。这好不容易把洪承畴踢出了议政会议，可如今鳌拜居然又变成了洪承畴。那洪承畴是汉人，可他鳌拜是我们大清的大将军、大王爷。这不是自己乱了阵脚吗？本王如今真是恨死这个鳌拜了。王爷，您不会做事鳌拜得逞吧？要对鳌拜动手，必须比行刺洪承畴更要小心10倍。鳌拜武功高强，他身边的侍卫也都个个了得，且从不离鳌拜左右。若要真动起手来，你那18个武士，最少要出动1半。属下明白。王爷，属下现在可以开始准备了吗？你现在可以加紧有针对性的训练，不过本王还要再看看鳌拜是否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能重新跟我们议政会议同心同德。目前，这几个人当中的柳公公都宜当做嫌犯审问。柳公公是刘公公的人，刘公公绝对不会相信他信任的人会是作案之人。若刘公公禀报太后，太后娘娘定会干预。英格尔，你说的这些，其实我也早就想过了。